哟，哭了？来，幸好我准备了两包。赵大夫，十四号床说情况稳定，这是这两天的用药情况。赵大夫，别起来，别起来。哎呀，杨小宋，赶紧把病人的被子给他盖好，别让病人着凉了。哎呀，我热呀！哎呀，38.7。大夫，你快救救我吧！你说我怎么这么倒霉呀、啊？这起搏器才安上7天，他就感染了，我可再不愿开刀了。开刀啊，伤元气的。赵大夫不是你的主治医师。怎么了，魏主任？我可不想再开刀了。不是开刀，是穿刺。哎呀，穿刺我也不想穿了。不穿刺怎么行呢？你现在是阑尾感染，必须要穿刺抽液，下午就给你做。快吃都凉了，以后别老让我给你打回来啊！中午走动，算是透透气儿，不挺好的吗？赵大夫，你听到没有啊？晶晶，你过来看看这个病人的病。置入3D 起搏器，术后给予2代头孢感染，第7天出现囊袋张力增高，局部皮肤高出平面约1厘米。皮温不高，无红肿。再看啊，下午3点，患者发热，体温是在38度到38.9度之间，发热时精神状态尚可。这个表现确实要考虑囊袋感染，但是后面皮温不高，无红肿，不支持囊袋感染。这不是人家魏主任的病人吗？魏主任确诊是囊袋出血，下午就要做穿刺。没错嘛，患者双肺底可闻及石罗音。发热原因可能是肺部感染，查 X 线胸片右下肺纹理增强，支持肺部感染可能啊。可是应用罗氏风抗感染，又加用了甲硝唑，体温并没有明显好转啊。12床是魏主任的病人，你别瞎掺和好不好？你自己是医生，你不知道最忌讳什么呀？可是如果不是感染，如果发热是因为药物热，这个时候再去给病人做穿刺，倒是更容易发生感染。我去问一下12床，看他以前有没有过药物热。阿姨，你行了，真是的，你这么做把人魏主任面子往哪儿搁呀？而且我跟你说啊，人家刚跟我叫到旁边，说是教育局有熟人能够帮贝贝转到机关幼儿园。那我就找个没人的地方再提醒他一下，让他再去问问病人以前的情况。看见没有，下午第1床手术就是12床的。就要加的靠图书。哎呦，赵医生，怎么就让夫人把饭送过来了？对了，魏主任啊。魏主任，魏主任，我要上面。咦，12床的病历不见了？什么病历不见了？那12床马上就手术了，赶紧找。我明明放进来的呀，我吃饭前刚刚放的。是不是这个呀？是吗？嘿，就是，我明明记得放在柜子里了呀。
你以后要仔细一点。咱们内科医生最忌讳的就是做错了吗？魏主任，嗯，刚才病历是我翻出来的，我翻错了，忘记拿回去了，怪我，怪我。魏主任，嗯，我出去找你有点事儿。哎，就这说吧，我马上就手术了，赶紧准备啊！啊，好。魏主任，啊，十二床的病人正在发热，您看有没有药热的可能？赵大夫，安起搏器手术之前，我就问过病人了，你看，这上面都写着呢，要不，你再看一下。家人，饭都凉了，不要吃了。魏主任，您忙您的吧。你满意了？吃饭。你干什么去啊？快点，快点！哎，你是十二床病人家属吗？我是他儿子，怎么了？你爸爸以前有没有过药物过敏？就说比如吃了抗生素以后出现低烧发热的情况。赵大夫，你等一下。好像没有。怎么没有？你这记性快跟爸一样了。三年前爸阑尾炎开刀，好像就是发烧了，后来换了一种抗生素，烧就退下去了。有过这种情况？有过，有过。使用的什么抗生素？好像是什么二代什么。二代头孢。嗯，是，对对对。怎么了，大夫？我爸有什么问题吗？医生在安装起搏器之前都会问到这些问题，这些情况为什么不反应呢？哎，当时我不在啊，是我哥陪我爸看的病，他们呀两个糊涂蛋。没事吧，大夫？魏主任。吃完了，自己把盘子和碗刷了。真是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啊！老彭这一辈子算计了这个，算计那个，到头来自己没享着福，谁能想到一个跟头就交代了？人都死了，还不说人两句好话？说他好话，你站着说话不腰疼？你当年没挨他打打啊？我告诉你，老彭永远活在我心中。我这条腿当年就是让他给打断的，一下雨，我就怀念他，啊，我想他一辈子。咱都是土埋了半截的人了，想开点，想开点啊！哎，哎，老爷，老夏让我们想开一点。哎，我问你，你想得开想不开啊？啊，那时候他可没少整你啊。那那幅画，他还给你了没？不提了，不提了。哎，哎，还有呢，他们家住那两间房子是你们叶家的。我记得是那时候四清的时候，他们家占了你的了，我没记错吧？人家叶老师啊，比咱有水平，这么多年，你听什么时候人家发过牢骚？
我要是有个台湾的爸爸给我送钱，我也不发牢骚。这不是钱的事儿，不是的啊，是觉悟。哎，叶老师啊，你们家老爷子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快了。叶老师，海外来信，今天下午到的，本来呀、啊、应该明天送，我怕耽误你好事给你捎过来了。赶紧拆开看看，是老爷子要回来了吧？赶紧拆开看看。哎，小王，这么晚了还不回家？今天同事请客，刚吃完饭。老叶，怎么了，老叶？老叶，我父亲他中风了。信上说，他命倒是保住了，就是。落下了个半身不遂，哎呦，福大命大，福大命大，人在就好。叶老师啊，你别着急啊。我能不急吗？那老爷子还能回来吗？这还能回来吗？你没听说都半身不遂了？要是真的回不来了，那么大岁数了，以后啊怕是更难。哎呦，你看你们这不是给叶老师添堵呢吗？你可千万别有个好歹的。我们都60岁的人了，老彭就是个例子。哎呦，死老魏，你说什么呢？我知道，我去告诉亚丽，我去告诉亚丽。搭理他干嘛？以后别跟他打招呼，听到没有？放心吧，我都懒得跟他吵。走。儿子，你饿不饿啊？我去给你煮点泡饭。哎，妈。去歇着。妈给你留了半边鱼，我去给你端来。你真是多余，都说不饿了，就没见你关心关心我。你冲妈嚷什么？你把她吓着了？你是教训我妈？啊？你自己听听你这个说话的口气，翅膀硬了啊？我把你养这么大是为了让你来教训我的。妈，你先进屋歇着。妈，你先歇着啊。亏得妈是这样，要不谁能跟你过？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我说你就知道窝里横，捡软的。你出去冲别人这么嚷嚷？你干什么？你想要儿子打老子？儿子，我儿子呢？你儿子，你养的好儿子，养都养不起。我这辈子倒了什么霉呀？我前世我是欠你们两个人的，背了一辈子黑锅，老了还被你们欺负。
去把他找回来吧，我求求你们，去把他找回来，自己儿子。谁的儿子？那是你的儿子。我的儿子。唐雅丽，你真把我当傻子呀？你以为我不知道你这么多年，我都没有揭穿你，我丢不起这个人。我们叶家到了我这里，连你都敢来造我的反，我告诉你，陶雅丽，如果在解放前，我早把你休了，让你抱着那个野种滚到大街上去睡。不去，不去，我到街上去，我不去。你装什么蒜？你以为你就能糊弄我，装疯卖傻的？我叶文祥心里明白，我比谁都清楚，我只是不说。这么多年来，我忍着，跟你这么一个半疯半傻、不清不楚的这么一直耗下去，我要过的什么日子？好不容易，我爸爸可以回来看我了，我总算有盼头了。可是老天爷又跟我翻脸了，我又空欢喜一场。我这是什么命？生了个女儿去伺候别人了，生了个儿子志火。我的宝贝儿子，你是我们叶家的种啊，你到河里去洗澡为什么不叫上我呀？爸爸真想跟你一起走了算了。秋华，秋华，我儿子，不行不行，天凉了不能再下河洗澡了。你要去哪儿？你给我回去。我告诉你，我已经受够了，我再也不想忍你了。上床，脱鞋。雅丽，雅丽啊，雅丽，大清早的发什么癫啊？你快跟我回去，啊，快！我去叫我儿子回家，天凉了，我们知火还在河里头洗澡呢。哎，你先回去吃药，知火早就死了。
真火，真火，你在哪儿？别躲着，妈找不见。真火，真火。怎么就这么想不开呀、啊？大家不都是这么活着的吗？你妈没了。今天早晨我醒来的时候，就发现她不在了。她是一个人偷偷跑出去的。别人把他捞上来的，不能看，不能看呐！丽丽，亚丽呀、啊，你怎么就这么狠心啊？你把我一个人撇在这儿啊！替我妈把鞋穿上。梁远，梁远，妈！哎，我妈在里面，我妈在里面，给我让开！凭什么不让我进去？凭什么不让我进去？梁远，梁远，是我不让你进去的。对不起，我妈的。你给我干什么？你给我！妈，妈，梁远在这儿，梁远在这儿。你干什么呀？我要给他穿鞋，我不能让他光脚走。妈，脚都肿了，穿不进去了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我不信。夜的你不睡觉，你要吓死我呀！我吓你，是你自己把自己给吓着了吧？知道刚才睡觉，你都说了些什么吗？我说什么了？你说，你是个混蛋，见死不救。
看着他走进河里。我那是梦话，我做梦。梁远，你就这么对我吗？连你姐姐都知道反省，都知道他就这么一个爸爸了，都知道要孝敬我，你就一点悔改都没有吗？那你呢？你怎么悔改？啊？在这大半夜里，在梦里把我妈给救回来吗？梁远，我求你别再折磨我这个老头子了，好不好？我受不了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以后，我不惹你，你也不惹我，我们井水不犯河水，好吗？我求求你了。你放过我这个老头子啊！我是你爸。那她还是你老婆呢？老彭啊，来拿钱吧，这一堆是你的。你不是最喜欢钱吗？到了那儿可不能没有钱花，对吧？雅丽，下辈子投身，别再投这么苦身子啊！我知道你舍不得那个大儿子。去找他了，对吧？走了，好了，走了。雅丽。争取判九年。我打算把妈安顿在这儿，也好跟知火做个伴儿。这些事儿都由我来处理吧，让爸好好休息。我怕他血压再上。你把他想得太脆弱了。什么意思？妈是怎么死的？你心里就一点都不奇怪吗？
说话呀。我俩之间还有什么不能说呢？他是什么样的人，你比我清楚。自私、懦弱、虚伪，只会对家里人耍横。你闭嘴！你姓叶，你不要忘了，一家人永远是一家人，没有谁会无缘无故的对你好，只有家里人。到最后靠得住的也只可能是家里人。爸爸是有他的问题，但他是你亲爹，你不要忘了。都忘了吧，从今天起一个字都别提了。嗯，别慌，江豪，如果可以反悔的话，我宁可什么都不要，包括这条命。江豪，你知道我有多后悔吗？我恨我自己，那又怎么样呢？一切都没有用了。不要对我那么好，我是个混蛋，我怕你不理我，我都不敢跟你说真话。嘉豪，今天我要告诉你，我一定要跟你。别碰我！对不起，建豪，
你就当我是个疯子，别理我。我们根本就是两类人。你有一个好家庭，好爸爸，好哥哥，而我呢，我也不是石头缝里蹦出来的，我也有我的造化。你瞧不起他，你恨他，可其实他就是你。我没事儿，嘉豪。你相信报应吗？着火了！派人呐！着火了！着火了！派人呐！着火了！烧没了，北华，哎呀，昨晚上一直呼你，你怎么不给回一个呀你？唐阿姨，我都知道了，昨天晚上还好有你们在，我谢谢你们了。要不是你们，我们家就该彻底给烧没了。哎呦，平平，平平，哎呦，没事吧？咱俩差点就见不着了。佳辉，我替我姐谢谢你了。昨天晚上要不是你，这孩子不定成什么样了。哎，我们彭家也不知道是倒的什么霉。我爸这头七还没过，家就给烧了。他要是想再回来看一眼，最后一眼都没得看了。美华，这样，到家里坐一坐。不了，唐阿姨，我得去趟派出所，我得去问问，
怎么了？就烧成这样了？叶叔叔，你们家也给烧了，你跟我一起去派出所，咱们得要个说法呀。还有什么可说的？烧都烧掉了。那张画也给烧了。真的？啊？嗯，那张画你还放在屋里呢？我爸人都因为这个走了。我跟我姐哪还敢再动这东西啊？早知道我还不如拿去卖给台湾人呢。这下可好，一把火全没了。那是我们家的东西呀、啊。这火着的也太邪了，不会有人故意放的火吧？烧了我们家好几千块钱。不行，我得找警察去。佳慧，麻烦您。还得帮我照看一下平平。哦，好的。他，我先去。老叶，你去哪儿？我去药店请个假。